今日之事真是骇人听闻，若非亲眼所见，我真不敢相信。皇上简直像是迷了心窍一般。我陪了皇上大半辈子，从未见他看一个女子的眼神如此怡然亲密。皇上一身胸怀大略，为何到了中年才这把撩发少年狂？或许是一时之兴呢。 不过，姐姐，韩氏既然已经入宫了，眼下由不得咱们了。在皇上那儿，姐姐还是谨慎为先，少说为妙吧。皇上如今这个样子，我说什么，他还听得见吗？哀家从未见过皇帝这般神魂颠倒的样子。这才是初见，那韩氏往后在宫中。 可怎生了得？行于不行的，这韩氏都已经入了宫了。嗯，红颜祸水呀！哎，主儿，奴婢是伺候您的宫女，名叫喜珀，您有什么使唤的，尽管吩咐。 这是承乾宫，虽然您的名分还没定，但皇上把这赏给您一个人居住。您瞧，这皇上有什么东西都往咱们这赏赐呢？那个钟可是西洋人进贡的，皇上喜欢的很。都拿出去。这是皇上赏赐的呀。你们也都出去。 这么晚了，外头还下着雨，你怎么还过来了？额娘，您咳嗽2个多月了，一直未曾见好。儿子请来的药，到时候叫人拿去给您煎了。不用太放在心上，额娘上年纪了，自然会多一些病痛。她也来瞧过了，说是病无大碍。皇后娘娘也送来了好多补品，我吃着呀也还算好。额娘。 儿子瞧您这是心病。允章，额娘，额娘千不该万不该，当年不该怂恿女婿争夺太子之位，结果连累的你，不得皇上宠爱。额娘别这么说，都是过去的事儿了。 只是想不明白，除了这件事情，额娘到底哪儿还做错了？这么多年了，皇上对我一直冷冷淡淡，言语间也多有教导。 我到底是哪里落下的不是，竟惹得皇上如此耿耿于怀？皇阿玛她就是这个性子，便是对着皇额娘，不也有个猜疑冷落吗？额娘，您是嫔妃中资历最深的，也是唯一的贵妃，您别多想，安心养着便是。 知道了，额娘没事。这么晚了，你先回去吧。好，回去吧。是，儿子告退。 哀家叫你来，是想再问问你这个韩氏的事情。此女子一进宫，便在御前殉死，瞧着也全无留在宫里的意思。皇帝这是一定要留下她吗？
皇娘请息怒，儿子留韩香剑在宫中，并非只是为了儿女私情，而是另有大用。什么大用？韩香剑在边地各部颇得尊重，儿子留他在宫中当嫔妃，一则可是清好仁慈，二则也可借联姻来密切咱们大清与边地各部的关系，所以即便韩香剑有时不懂规矩，儿子也就宽容些。你真这么想？是啊，韩提不是只为了送一个女儿来做外命妇的，他既然有此美意，儿子自然笑纳。哼，哀家没什么可叮嘱你的，分寸二字你自己掌握。还有，即便要册封他，也缓一缓，别逼出什么事儿，反倒坏了你的亲好之意。儿子明白。皇上，他这几日还是不怎么用膳啊？是啊，除了刚来的那日大哭了一场，接下来便是这样，老是望着远方，一呆就是一天，送来的东西也不要，宫里的膳食也不大用。这般的不食人间烟火，皇上，五阿哥来了，在御书房等您呢。嗯，香剑，那朕先回去了啊。